首先用零度的技术修剪一条圆形的底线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款人见人爱、花见花开的减龄旗舰发，希望大家可以喜欢。再用一点放射的分线的方式修剪45度，45度随头型修剪，可以得到上下空间是圆形切口，圆形切口更加的自然和柔美。同时45度得到的呢是低层次，低层次更加的符合当下的审美感。那我们每一片头发呢，跟随头型的修剪，从中间往两边修剪，其实它也会微微的放长两边的头发，因为想要耳后的地方不减虚也不减缺，所以呢，从中间往两边剪更加的保险。即使是跟随头型梳头发，有一个惯性，它也会微微的往中间靠片，所以即使是完全跟随头型，好像也容易保留两边的长度。用一点放射更容易精准的找到头旋的头发的自然落位，因为头旋的头发会因为头旋的生长的关系，让头发生长得非常凌乱，所以想要精准的找到头发的自然垂落点，用一点放射是一个非常不错的方法。那今天呢，没有更多的分区，那我们直接用长度和层次来拼接成我们后面的形状，所以后面呢没有更多的组合。这样的修剪方法其实非常的适合小白和新手啊，没有分区，没有组合，单一的形体的修剪可以更好的把握。那修剪到两边的时候，我们先用零度，然后呢跟后面的底线先做连接，同样圆形的底线，注意跳过肩膀的位置，也是一指位的啊方法来修剪。那在这修剪的时候，我们看到底线是完全圆的，圆的底线拿到肩膀前面来的时候呢，它看起来是齐的钝的。如果修剪方形的底线拿到肩膀前面来呢，它有个尖。在修剪完了以后呢，我顺着它之前的短刘海，然后呢来进行修剪的刘海啊，这个刘海没有办法改变，实际上它的脸型那么圆，不太适合这个两个关注，谢谢。